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解读老哥的频道。今天我又来谈一谈这个 Cookie Wall， Cookies Wall， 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今天又出了一个游戏视频啊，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，就是说项目方要多出点游戏视频，刺激一下我们，然后让我们的心态更放松一点。首先还是要，就是说这视频，看视频之前呢，我们还是要过滤一遍啊。你们如果有谁没有铸造 cookie 的人的话，可以去 zonelink.org 去下载一个钱包。下载完钱包以后，就是用你的钱包里面，它钱包里面有个浏览器，然后把它的 cookie 的地址输进去。我也会换一个连接在底下，如果大家要用我的连接的话，在底下自己可以用一用。就然后你进去，在你的浏览器里面，哦，就是钱包的浏览器里面以后，你就点这个 mint cookie， 然后这上面就说，因为我没有连接钱包嘛，显示的不一样。就你点完以后，它这边会显示需要多少个 TRX， 然后就是你想铸造几个，选择完以后就点这个 mint your cookies 就可以了。还有就是说啊，这钱包里面就是你要这个 TRX， 像这边显示一样嘛。就是说你如果能在像 RB链或者哪里，哦， RB 官网或者哪里钱包里面，你只要能买到这个 TRX， 然后你转到这里面来会比较方便一点。你要不能买的话，你可以转 USDT， 然后在钱包里面再换成 TRX。好了，就这样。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看它，我们的今天的主菜。游戏视频啊，这是真实的游戏视频，非常的感人，大家观看观看吧。漂亮吧？啊，这个越做越好看，越做越可爱的这边，我扭来扭去，在游戏里面可能你还有某某的动作，你可以扭啊扭啊扭。然后这边是收集材料嘛，这边是收集宝石，可以换成币的。以后你看这个好可爱，对不对？拿着宝石走啊走啊走啊。这应该是，我感觉应该是单人玩了，这所有的里面的 cookie 都是你一个人的号。太搞了，你看这个皮克一扭一扭一扭，好可爱。而且这上面风景特别的好，你们觉得卡通式的风景特别好，很兴奋啊，什么时候可以玩啊。好，结束。2022年币季度我们见，下个月就可以买币了，还可以玩它的网页版，就是小游戏吧，赚它的币。好吧，所有的连接都在底下，这个推特的连接我也放在底下，大家如果想要再去欣赏一下这个我们的美丽的 cookie 的话，可以进去看一看。然后就是进来，今天就是进来更新一下 cookie， 给大家打一个疫苗针，就不会这说我们的 cookie 不好不好，没人气。你觉得这游戏如果真的出来会没人气吗？我不会觉得没人气，能不能赚很多钱我不知道，但是游戏好不好玩绝对是好玩的。好吧，就这样，我们今天就谈一谈这个新的更新吧。然后大家如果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任何的帮助，或者你喜欢的话，给我来个赞，留个言，一起探讨一下，然后订阅本频道。然后我们有其他的好东西的话，也会按时的在 YouTube 上面播放，让你享受一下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